提领年菜，今天各大餐厅是如临大敌，备战出货。像是台北福华饭店就出动了100多个员工赶工配送，而海霸王更是找来了150辆的计程车帮忙宅配。而消保官也建议了，按照这往年的经验，外带年菜如果遇到争议的话，一定记得要把单据还有联络方式留下来，请各地的消保官协助处理。这谁排的啦？总厨开骂，因为摆上顶级鲍鱼也得分毫不差，厨房挤到水泄不通。除夕夜出年菜大比拼，从厨房忙到会场，台北福华饭店用大宴会厅摆上各种打包好的年菜，客人多到得用叫号的，就怕排队人潮骚动，让年味多了喧嚣味就不好。这里需要资源哦，拿到有需要帮忙提供吗？民众大包小包，一个顶级套餐飙破8888，竟然狂销500套。蓝灰的玫瑰龙虾，还有就是那个龙胆石斑跟石斑那个交配的那个龙虎斑。海霸王出年菜也如临大敌，上百个员工备菜还是忙到手忙脚乱，叫了150辆计程车宅配。但消保官建议，如果发现广告不实、年菜晚送、食物没熟等纠纷，一定要把单据和联络方式留下来。只要消费者投诉各地的消保机关，一定捍卫消费者权益，让民众可以开开心心的吃年夜饭。